哎，大家好，我是三福。那我们这次要开的是《入场者特点》第三弹《柠檬魔导》《柠檬黑魔导女孩》哦，对，《柠檬黑魔导女孩》。OK， 好，这也是贩卖品哦，这是第三个礼拜看电影才拿得到的哈、哦。OK， 吃掉是代价。OK， 对面打牌好吵。玩一张，三张。开封。OK。啊，梅啊！终于看到张梅啊！嗯，还有也是等了很久了，也是等了很久了。OK， 好，光属性两颗星，光属性两颗星，魔法使用族，一回是这张卡以外的自己场上的黑魔导女孩怪兽一体解放发动，然后呢，排队魔法使用族怪兽手一体手牌加。然后一回是此卡被选为攻击对象的场合的时候发动，然后手牌一张魔法使用族怪兽效果无效特殊召唤，然后之后呢攻击对象的怪兽转移吼，然后再攻击的怪，然后攻击的怪兽攻击变成一半，还蛮猛的啦。但是其实就是可以跳大怪，因为他是跳魔法使用族怪兽，他没有限定你是要跳黑魔导女孩，但是他的解放就是你要解放一次黑魔导女孩就是。啊，是怪兽吼，所以就是只要是名字都可以。OK， 好了，这样就是这是开的柠檬黑魔导女孩，那么一样开盒就完了，就这样。OK， 好，这就是第三个礼拜的入场者特点柠檬黑魔导女孩，那么这次开盒就到这边啦，一样一分多钟。好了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在我的 YouTube 按订阅，然后也可以到我的粉丝页按赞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